20届白俄罗斯发明的五金工具，看完觉得太牛了。第20名，据说这是每一个男人都应该拥有的一把万能扳手，任何形状的螺母都能拧，大的小的圆的弯的通通不在话下，不用刻意对着孔位，直接搭上去闭着眼睛就能拧，就连生了锈的螺母也能轻松扭动，最大的扭力可达1000公斤。第19名，不管你是男人女人，出门为了保护好自己，一定要在包里装上这个报警阻门器，只需把它放到门下面，拧紧就能牢牢锁住，当有人触摸碰门，它就会发出高分贝的报警提示音，小偷听了都害怕，平时家里放一个，睡一觉也安心。第18名，17名，这是一个新型多功能多角度台钳，它的钳口加持非常的大，平常我们可以用它加持各种零件，在切割打孔的时候不用调节物体的角度，直接在台钳上就可以调节，非常的方便。第16名，这是一款可以放在口袋里的手摇发电机，别看它这么小，它的功能非常的强大，只需要手摇2分钟就可以点火几十次，照明好几个小时，还可以为手机充电，同时它还是一个多频段的收音机，可以收听到全国各地非常多的新闻广播。纯金属的机身非常的结实耐用，家里车里背上一个，紧急时刻能帮你大忙。第15名，也不知道是谁发明的，这么有才，三轮车也有了专用的大伞固定夹，可以通过螺丝调节宽度大小，卡在上面，再把雨伞穿过去，拧紧螺丝固定好，田间地头遮阴避暑，卖水果蔬菜，摆地摊，还可以挡雨，三轮车小货车都能用，非常方便。第14名，检测零线为绿灯，检测火线为红绿灯同时亮起，现在的电工师傅都在使用这款高亮采光色电笔，顺着线路往下走，灯不亮说明线断了，可以快速查找线路的断点，在不通电的情况下还可以测线路的通断。第13名，以后不要再这样电焊了，使用老式的镜片，只有在电焊时才能看到焊点，很容易打眼，这是可以自动变光的电焊眼镜，太阳能充电焊接时与强光自动变暗，可以清楚地看到熔池熔点，无电焊时不影响视线，变光速度快，让我们的眼睛免受强光的干扰，佩戴也方便。第12名，第11名，院里的吸顶灯坏了或者不够亮，千万不要着急换灯，这个是带有强磁的磁吸灯芯，不用拧任何螺丝就可以安装，接线都是快速接头，不用缠胶带，是不是很不错，把灯罩再装回去比原来还要亮。第10名，用这个点炮仗再也不用害怕了，它采用电弧脉冲点火的方式，防风又防水，平时不管用来点煤气灶还是蜡烛蚊香蝇都可以，不用加气也不用加油，没电了用普通手机充电器就可以给它充电，充满一次电可以用好几个月，而且价格也不贵。第9名，家里洗脸池还在用这种塞子的，一定要把它拔上来换成这种过滤的下水器，夏天可以防臭，按下开关就可以接水，以后洗头再也不怕头发堵住下水道了。第8名，瓷砖开孔扩孔不用再带这么多工具了，现在的师傅都用这款金刚石开孔倒角器，多功能，用途广，可开孔扩孔修边打磨，内置冷却蜡，可干打，无需加水，锋利耐用，不崩边。第7名，家里有角磨机的一定别划走，就把这个碳化硅材质的喇叭型石材砂轮安装上，这样就拥有一个打磨机了，可以给家里的各种金属工具打磨翻新，磨个菜刀和砍柴刀都不用求人了，给理事台面修边打磨也都是快速又方便的，打磨完焕然一新，平整又光滑。第6名，直接把它插在地上，白天太阳能板自动充电，晚上就能发出像烟花一样的灯光，让你家的院子瞬间氛围感十足，非常漂亮，而且它防雨防水，可以安装在花园庭院走廊，特别漂亮。第5名，就是这个小东西，只要把它安装在手电钻上就可以剪铁皮铁板不锈钢彩钢瓦了，剪个铁皮就不跟剪纸片一样安全方便，还不起火花。来看看这个科技狠活，将这个东西安在电钻上，我们就可以实现电动剪切，剪钢板铁皮铜板铝板彩钢瓦，就像剪纸片，它的切割非常顺畅，不会卡顿，无毛边，边缘平整，还不用后期打磨，可以直线剪弯曲剪，什么形状的都不在话下。这个东西没人见过吗？应该很少吧，不喜欢做事太轻松的千万不要买。电钻上加个转换头就可以切铁板，剪个彩钢瓦铁皮不锈钢什么的，再也不用拿剪子了，还可以曲线切割，只有想不到，没有切不了，操作简单，女生都能轻松驾驭，只要往手电钻上这么一套，你想怎么切就怎么切，不会产生火花，安全方便，效果好。第4名，为什么有的师傅一年能赚10几栋房子？
因为他们干活都讲究方法及效率，他们打玻璃胶打得歪歪扭扭，乱七八糟的，都从来不用手抹，用手一抹，搞得到处都是玻璃胶，越抹越脏。他们都是用这种多功能刮胶板，3毫米到15毫米都可以选择，一套有4片，根据上面的型号数字，想刮几毫米就刮几毫米，这样刮好的玻璃胶光滑又均匀，不想要了还可以全部刮掉。刮胶板表面是特殊材质，不粘胶，擦干净可以多次使用。第三名，荷叶松动导致门下垂，荷叶螺丝紧了又紧，还是不解决问题。可以在门下边安装这个小滑轮，先把门顶起来，再用螺丝固定，你看现在门开关就正常了。第二名，也不知道谁发明的，这个小东西太聪明了，全身是折叠的，一掰就开，杠杆的原理，按压起来特别轻松，而且刀口特别锋利，背面还有指甲锉，可以直接打磨折起来，以后携带收纳都方便。第一名，这款钥匙扣的设计师无疑是一个热爱生活的人，以前这种换取钥匙麻烦还抠的手疼，他这个就方便多了，再多的钥匙都能轻松套上去。这里是按压开口的，拿取方便，里面是反扣设计，也不怕脱落，弹簧双圈设计，出门携带也很方便。